想吃饱紫薯。想吃吗，紫薯？来。 汉轩，你咳嗽，我烤点这个竹蜜水给你喝了。一杯竹子就这么滴水啊？对呀、一根竹子就烧了一点点水，这个是新鲜竹子的烧出来的水，喝了呢就可以治咳嗽，治肺的咳嗽的，一天喝2次。太低了。很谢谢呢。一天喝2次就好了，一定要用新鲜的竹子，干竹子的水不行。你还想喝一点是吧？好喝吗？很新鲜的。